在足球赛事深度分析这片充满挑战与机遇的领域，让球盘和大小球规则宛如根基一般，支撑起整个投注体系的框架。透彻领会这些盘口以及与之紧密相连的赔率变化规律，对于提升比赛预测的精准度有着极为重要的意义。然而，不得不承认，这些规则和变化错综复杂，要是你独自钻研，很可能会觉得耗费大量精力。此时，不妨考虑借助这款专业的足球分析工具。这款工具具备卓越的功能，它能够实时呈现细致入微的数据分析，同时深入探寻历史数据中的潜在规律。通过运用该工具，你能够更为敏锐地洞察盘口与赔率的动态走向，从而在投注抉择时做出更为周全、明智的判断。要是你期望拥有这样一位得力帮手，可以用绿泡泡搜索上方个人号来与我联系。让球盘是一种由亚洲机构设计以平衡两队实力差异的机制，其中让球方称为上盘，未让球方为下盘。例如平手盘，若比赛最终平局，则称作走盘，表示无胜负偏差。当盘口设为让平半时，若让球方仅打成平局，则判断失误一半，赢一球则全对。在让半一情况下，让球方赢一球正确分析一半，需赢2球才能全面精准判断。而在让1球的情况下，让球方赢1球处于类似走水状态，只有赢2球才能实现全面精准分析。大小球盘口主要关注比赛双方总进球数，如大两盘设定下，进1球即完全错误，进2球处于走水状态，需进3球及以上才完全正确分析。对于大 2.25 盘，进1球完全错误，进2球出现一半偏差，需进3球才能完全正确。而大 2.5 盘中，进2球完全错误，需进3球才能正确分析。小球盘口规则与大球相反，掌握这些规则并结合相关分析工具，不仅能提升赛事分析准确性，还能更深入地体验足球深度分析的独特魅力和优势，这使得预测比赛结果变得更加科学且有趣。